当第一片黄叶飞旋而下，园子就迎来了最美的季节。跟我来，我们一起去看看清华园最美的时节吧。秋风所至，翻覆纤手，摇落满树金辉。秋光之下的二校门显得更加端庄静美。漫步在满地金黄的清华路，感受清华百年来的历史气息。清华路的秋日是秋日静谧的绘画，亦是古朴岁月的烙印。这里是清华的校河，红叶映在水中，水波荡漾里尽是满园秋色。这里的红叶听闻阵阵书声，谱写自己的秋日序章。这里是清华的主楼，这里的银杏也已变成一片金黄色的海洋。你可以在上课之前缓缓捡起一片银杏叶，让它陪你走进秋天的课堂。清华的秋天是庄重的、静美的，也是温柔的、灿烂的。清华的秋天，叫我如何不爱它？